又在喝完了，又要开箱喽！的葫芦汁，这样子开，叮，按，独立包装，非常方便，也非常方便服用，直接撕开就可以喝喽。之前啊，好像喉咙很干，呼吸的时候会好像有刺刺的感觉，然后你一呼吸你就想要咳嗽，一呼吸就想要咳嗽。哇，这个时候啊，只要你喝1包这个葫芦汁，你就可以感觉到你的喉咙非常的滋润，很水嫩的感觉，那个刺刺干干的感觉就会直接消失。所以如果你也是有这种喉咙干想要咳嗽的感觉的话，那你一定要服用我们的葫芦汁啦。葫芦汁它可以帮助到长期咳嗽的人、鼻子敏感、鼻窦炎、鼻塞，或者是喉咙干跟喉咙痛的，还有就是中了 positive 之后的后遗症，也是可以吃这个葫芦汁来改善哦。想要了解更多关于葫芦汁，赶快联系我红飞吧。